担心。We are riding at Little Jiangxi Road， 20路空调无人手轿车，方向中山公园。We are riding at Little Fujian Road， 20路空调无人手轿车，方向中山公园。自然使用。车辆起步，请拉好扶手，上车请主动投币，投币后请配合调离手。下一站西藏公路，请准备从后门的车。Next stop is Little 西藏 Road。20路行驶在有中华第一街美丽的南京路上，10里长街当下林立，集观光、旅游、购物、休闲于一体。从后门下车，开门请当心。We are riding at Little 西藏 Road， 20路空调无人手轿车，方向中山公园。请配合从前门依次上车，上车请主动投币，不设铃响。投币后请配合调离手。
We are arriving at Shanghai TV Station. 20路空调无人售票车方向。